主儿，是皇后，是皇后下的手。是，还听说皇上命人把凌云彻的尸身扔到了乱葬岗了。出大事了！怎么了？13个和16个，昨天晚上高热更盛，突患惊风，连太医都没来得及救活，一起误事了。怎么会呢？怎么会一夜之间失去2个阿哥？我的孩子！娘娘，于妃娘娘在外面等着呢，您还是不见了。于妃娘娘，落雨春寒，我们娘娘身上乏，歇下。您也早些回去吧。娘娘，您这近来精神都不大好，夜里睡得也不安稳。姜太医说，您近来气血不足，得仔细身子。要不，咱们进去吧，别再着了水气。我这阵子总会梦到凌云彻，梦到跟他走在长街上，他还是穿着侍卫的衣裳。不声不响地护着我。当我想回头看他的时候，他就不见了。荣贝，凌云彻被我连累成这个样子，你说他往生安乐了没有？娘娘，您让五阿哥给他选了风水之地安葬，又让姜太医和索性为他4时祭拜，他会安息的。本宫这辈子欠他的，就算是还不了了。娘娘的心意，林侍卫会明白的。皇上又没翻牌子。李公公，
咱还是借一步说话吧。这都1年多了，皇上就是不进后宫，连宝月楼也不大去了。这连中宫都冷落了，其他主也没什么好说的。罢了，左右过了正月，皇上就要南巡，到时候少不了有江南佳丽左右侍奉着。是，去吧。好喝吗？许久没有喝到额娘做的暗香汤了。你什么时候想喝就跟额娘说，额娘就做给你喝。额娘，你会跟皇阿玛一起去南巡吗？额娘留在宫里陪你，好不好？儿子希望额娘能跟皇阿玛一起去。额娘，您和皇阿玛许久没有见面了，都是儿子的错。儿子不想您跟皇阿玛因为儿子的缘故而生分，儿子希望你们能像从前一样，常常在一起。永基啊，这所有的一切都跟你无关。额娘呢，只希望你跟从前一样高高兴兴的。姐姐，你就跟皇上一起去南巡吧，这样永基也会安心一点。这宫里一切的人和事，我都会照应的。姐姐，你大可放心。永基，你很希望额娘去吗？好，那额娘回去。好。12阿哥，奴婢备了一些新做的点心，您随奴婢一起去尝尝。去吧。姐姐，我知道你因为凌云彻的事在怪我，这些日子你也不大想见我。永基这阵子心里苦，还麻烦你多多照应着。这趟南巡也辛苦你照应着宫里了。时候不早了，你和永基也早点回吧。是，那姐姐也早些安置吧。我先回去了。这京城风雾干燥，江南多水润呐。再说了，咱们到了江南也是2月了，有薄薄春色，乘兴南游，皇娘也是该多多享清福了。原本不想出远门，但听的是下江南，未免有点心动。你是太平天子，天下和静，万业兴盛，那哀家就由得你。好，此次南行，可捐赋恩赏，官民察吏，也可一览山川之秀丽，民物之丰美。皇帝心有万民，自然是好的。当然，这次和皇后同去，彼此也可请好些许。这些年来，
哀家知道皇帝心里有气，也不好太劝。不过皇帝啊，你与中宫疏远的也太过分了。皇额娘说的是，只要皇后不太过分，面子总是要顾的。你是皇帝，心胸要宽。哀家看这1年多，你连令贵妃和容嫔都不大理会，知道你介怀了。这次下江南，好好散散心。是。运河水绿，天地温柔，和咱们第一次来杭州的时候差不多。是差不多。行宫一带近西湖和孤山，孤山梅花多，又名梅雨，是你喜欢的。多谢皇上还记得。咱们一路南下，我看娘娘最喜欢的还是杭州。从小心心念念杭州，自然喜欢。杭州是好，可这地方叫孤山，怪不好听的。容嫔娘娘有所不知，杭州有句话叫“孤山不孤，断桥不断”。断桥不断，肝肠断。孤山不孤，君心孤。娘娘，别说这样不吉利的话。想起那时候本宫刚当皇后，随着皇上来杭州南巡，如平常夫妻一般闲逛。这想起来，也是很久以前的事了。我记得娘娘曾与我说过，皇上是您的少年郎。可如今，怎么就变了？情分总是会变的，只不过有些人的情变得更深了，有些人的情分变淡了。臣妾见过皇上。容嫔啊，朕叫李煜去唤你过来，怎么拖延了半日啊？臣妾与皇后娘娘在孤山赏梅，皇上也是知道的。皇后的心情可还好啊？既然皇上这么在意皇后娘娘，不如自己去问她，何必拐着弯的来问臣妾？容嫔，你能不能像个嫔妃的样子和朕说话呀？皇上喜欢那样，找令贵妃不就得了？听说，皇上和皇后娘娘曾共下江南，曾如平民夫妻般乔装出游。那样的情分，如何就变了？皇后告诉你的。可皇后她……皇上是想说凌云彻那件事情吗？您真的相信吗？再者，凌云彻污了皇后清玉，已经被处死，皇上非要一逼在臣妾这儿问着皇后，
又一必与皇后娘娘怄气。荣嫔，你别仗着朕宠爱你，就如此的不知收敛。皇上3宫6院，每到一处，自然有各地官员奉上歌女舞姬。皇上若觉得臣妾真的放肆，自有人巴结哄着你。臣妾告退。皇上，这些女子都是地方官员精心挑选的，其中几个令贵妃娘娘过目了，也觉得甚好。皇上一个也没瞧上。一个女子啊，在宫里、闺阁里待久了，就会被规矩束缚着，变得呆板无趣。即便是朕所带的那些嫔妃，莫不如是。皇上真的动了这般心思？是个男人，哪个没有这样的心思？皇上既不翻嫔妃们的牌子，也看不上官员们送来的女子，是得给皇上找个大乐子了。哎呦，这事儿啊，若是被太后和皇后知道了，皇上随愿，自然会明白您的好处，念着您的体贴。而且这种事儿，皇上自个儿都得捂严实了，怎么会走漏风声？谁也想不到，是您安排的呀。这样的女子出身下贱，皇上一时欢喜未必会带进宫，就算换个身份带回去，也不会威胁本宫的位置。令主聪慧，谁能得皇上一世恩宠呢？不过都是一时兴起罢了。人，你得亲自挑选。一，得是不曾侍奉过人的；二，得让皇上知道是本宫的好意。可懂吗？奴才明白。皇上您慢着点，小心台阶儿。皇上留神有水，地滑了。这西湖的月色是美，但夜也如此，也无甚新奇。是，这光看月色是没什么新奇。皇上，且稍后。这般的神秘，回皇上，若只是庸脂俗粉，也就不值得神秘了。令主的吩咐着实高明，奴才依着选的水玲珑姑娘，表现果然不错。很美吗？
美是美，更要紧的是趣致。哦。不过谁也不能和令主您比呀，您是天仙，他顶天了算是个燕妖。秦楼楚馆里出来的货色，能算什么？瞧令主的手，多白嫩，这么好看的手，这么妙丽的人，皇上偏偏不怜惜。有个奴才样儿。是，奴才是说呀，村野俗女登不上台面，但胜在新鲜。皇上没见过呀，否则呀，皇上能不怜惜您吗？水玲珑一个人能让皇上高兴吗？多安排几个人进来。是。皇上要是听累了就歇一歇吧，要不去各位主那儿走走。皇后一阵尴尬，容嫔冷淡，其他人一脸讨好献媚，像是没骨头似的，真谁都不想见。那晚上水姑娘会过来，极好。这个女权说的书啊，朕也听腻了。上伺候让她出宫吧。你安排水玲珑的事情，皇后知道吗？请皇上放心，这事儿奴才我都不知道。另外，奴才我不敢鞠躬，这一切都是令贵妃娘娘的苦心，是娘娘安排的人。好得很。皇帝，皇娘，皇帝怎么出来了还如此疲倦？要不回去歇息吧，不用陪哀家看戏了。回太后话，皇上昨夜翻看苏杭地方志，了解风土人情，所以倦怠了。是啊，皇娘，儿子既然来了，就想
多了解一些当地民情。哦，皇帝辛苦。皇上，臣妾扶您回去歇息吧。也好。皇娘，那儿子先告退了。去吧。皇上回去好好歇息，夜来才能尽兴啊，也不枉臣妾一番安排。你很会讨朕喜欢。臣妾心里只有皇上，自然一切以皇上的喜乐为重啊。李公公终日伺候皇上，难道不知道这样的事？奴才也觉得奇怪啊。入夜，皇上便只让禁中伺候着，日出才归。奴才虽然听到些风声，但也不敢去过问呢。傅恒大人，您可是随侍皇上的。我也只能在岸边戍守，不能上船。可这每日小船上上下下接送的女子，我是看在眼里，急在心头啊。把事情掩住就好，可万万不能传出去啊！怎么没传出去？百姓们议论纷纷，实在是有伤圣誉啊！啊！糟了！皇后娘娘今儿得了皇上的允许，微服去了民间，不会听到些什么吧？如今实行什么装扮？怎么都在手背上贴花帛？大概如今冬末春初，水仙花正开吧。果然这里人人都风雅些。您身份尊贵，这样出来实在不合时宜。咱们还是回去吧。有什么不合宜的？也不是没有这般出来过。这里还真是亭台依旧，热闹一些。又香又甜的条头糕嘞，看一看啊！又香又甜的条头糕，老字号，老字号。哎呦，二位，您要点什么？要点什么？走啊！条头糕，给您加一块，您尝尝，不甜不收钱啊！来一块，倍儿甜。来，吃这个不干净。来一块，倍儿甜。怎么样？甜不甜？挺甜的。那您来2块。就是没有从前的滋味了。娘子，您可别这么说话，这是我爹，我们俩在这儿做条头糕做了几十年了，这味道从来没变过。是啊，还是老味道。我是说，你们的条头糕味儿没有变，是我自己尝不出从前的滋味了。来2块吧。哎，好嘞，给您包起来。山外青山楼外楼，西湖歌舞几时休？2文钱，好，您拿好。都说当年正德皇帝游龙戏凤，也羡慕如今这西湖月夜的风流雅士啊！确是风流雅士啊！三宝，你去查查，看怎么回事。是。还真有此事。皇上南巡是为了体察民意，怎能闹出如此艳事，让臣下和百姓耻笑？娘娘，这种事，民间议论归议论，只要官员们没上折子进谏，没拿到台面上来，那都只能当是传闻，不能当真。已经闹得如此纷纷扰扰了，言官们为何不觐见皇上阻止？皇后娘娘，皇上天威，
这种事儿，官员们怕是不好说，说不好惹了皇上生怒，那掉脑袋都是有可能的。娘娘，如今的皇上不是刚登基的皇上了。也是，皇上这些年以武功治天下，肆意臣服，皇上更是志得意满，谁还能劝谏？船上的事儿谁在伺候着呢？皇后娘娘，奴才知罪。近来船上的事儿，都是尽忠伺候着，奴才近不得身，夜夜都是皇上喝醉了下船了，奴才才能过去。怎会近不了身？这娘娘，李煜不是晋中那种内上小人，而且晋中一向和令贵妃交好，凭晋中自己怕是没有这样的胆量和本事。怪不得，听信那天，令贵妃就在太后面前替皇上掩饰辩白。再依你上次说的，怕是令贵妃不只知道这事儿，还安排了这个事儿。令贵妃为博皇上欢心，若连皇上圣誉都不顾了，也实在是下作。其身不正，才会受其魅惑。皇上这些年怎么会变得如此模样？娘娘。又是什么招啊？回皇上，歌伎舞姬以齐集州上，既清僻无人惊扰，更可自由无拘。好心思。照旧让傅恒带人守在岸边，仔细当差。奴才已经吩咐好了。臣妾请皇后娘娘安，皇后娘娘万安。皇上这么晚还没来呢？本该是皇上先用膳，咱们才吃的。可皇上说，到了外头不拘规矩，大家伙一块吃热闹，这不都等着皇上呢？皇上少有这般晚起的。皇后娘娘，皇上这些日子都为照幸嫔妃，若不是有这许一起用膳的恩典，臣妾等见都见不到皇上一面。皇后娘娘盯着臣妾做什么？臣妾也不知啊。令贵妃不知，看来是狂语说多了，顺口就来。皇上您慢点，小心台阶。知道了。秦钟，扶着朕。朕忙于朝政几十年了，这难得出来松饭一下，竟如此困乏。皇上，您用了早膳，还要去向太后请安呢。奴才看您精神不大好，太后看了又要过问了。那就不去了，免得皇娘问起。你们两个嘴要严实，知道吗？皇上驾到！皇上万安。起来吧。用膳。
皇上有胃口吃东西吗？怎么？皇上双眼微红，眼下发青，面色无华，神情倦怠，显示一夜未得好眠，强打着精神用膳，自然没有什么胃口。不打紧，朕就是没睡好罢了。有刚煨好的酒丝汤，是皇上喜欢的扬州风味。好。好，这不逊于啊，咱们去扬州的风味儿，大家也都尝尝吧。行宫靠近西湖，水深夹着丝竹弦乐，怕是惊扰了皇上的清梦。臣妾会和令贵妃一同前去清查，哪儿的乐声扰了皇上，一并去了才好。皇后娘娘怎么说起这些了？你上次跳的胡旋舞极好，待回到宫中，也指点宫中的舞姬，可好？宫中舞姬跳得再好，也不如外头的野路子招人爱。臣妾不费那心思。朕久未到杭州，夜游西湖倦了，御船上有歌舞助兴，皇后不必在意。如此好的歌乐，臣妾和姐妹们也想一同观赏，还请皇上不吝恩赐。皇后的建议极好啊！等到月明风清之日，朕一定邀人共赏。你们自便吧，朕没胃口。令贵妃，用膳匆忙，待会儿到碧无阁再用一些。是，多谢皇后娘娘厚爱。皇上，您别动气，皇后娘娘也是好心，娘娘是中宫，说话难免强势些，也不是有意让您当众难堪的。皇上，那皇后娘娘也是为您龙体着想。李煜，你去膳房取些糕点，送到皇后阁中，再替朕传两句话去。这。给皇后娘娘请安。皇后娘娘，皇上让奴才送了些点心过来。才用了膳，怎么送点心过来？都是些江南名点：双麻年糕、千层油糕、蟹黄蒸饺。皇上说了，这几日皇后娘娘辛苦了，特意送一些地方名点让娘娘品尝，以慰辛劳。这些点心是精致好吃，可就是粘牙。刚用了膳，送这么多来，怎么吃得完呢？这是要让本宫粘上牙，堵上嘴，少说话，是吧？皇后娘娘，令贵妃来了，请她进来。臣妾见过皇后娘娘，娘娘万安。成了贵妃，果然气度不凡。都云士别3日，当刮目相待。臣妾在娘娘手下战战兢兢过了这些年，也该有些长进了。怪不得当年凌云彻不让你在丝织库和花房，原来他早知道你非池中之物。臣妾不知娘娘叫臣妾来，有何吩咐？
本宫还想问问你呢。皇后娘娘什么意思啊？臣妾不明白。皇上宠幸的青楼女子，可是你安排的？皇后娘娘说这天下男子无不风流，作为妻妾，讨夫君主子欢喜是理所应当。况且皇上巡游，每到行宫都会有地方官安排佳丽侍奉，外官送人必得挑选，绝不会让皇上和青楼女子搅在一起。而你却以青楼女子媚上取宠，惹了民间非议，损了皇上的清誉，更坏了宫闱纲纪。你协理六宫的职责在哪里啊？臣妾协理六宫，不过是希望有更合意的人来侍奉皇上，免得皇上出宫巡幸一闷闷不乐。皇后娘娘不能为皇上解忧，也不许臣妾让皇上高兴吗？为了让皇上高兴，就能肆意妄为吗？令贵妃，你罔顾礼义，内乱内宫，有失协理六宫之责，又累得皇上贪恋美色，圣宫疲惫，有损清誉。三宝，即刻关押令贵妃，等候皇上发落。这，你敢！臣妾是皇上亲封的贵妃，本宫是皇上亲封的皇后。